传说中人类在远早，处于黑暗的地下之遥，排除了娇小的蜂鸟，找到通往光明的隧道，飞过了一座一座岛，好像有一个地方落脚，把一个一个梦制造，会不会有人能够听到？寻找太阳的梦，自不量力，说自己也变成太阳的念头。有时候寂寞几乎扛不动，咽在喉咙里无人诉说。我们到底在追求些什么？为何一直不断往前冲？捏出血的双手，忘了也能够稍微退后。我们总是以为能够自由，回过头那世界却依旧。爱它来的时候，紧握的拳头，别忘了捉那个梦。